宣后临终遗言，原来是青春作赋，山野颂歌，所以他希望死后能魂归故里。宣皇后薨前留下遗言，叫程绍商把他的一缕头发剪下来，烧成灰，带回自己的故乡，撒在他父亲的坟前。在沉重的悲痛过后，程绍商带着自己的同胞兄长程绍公踏上了回宣皇后故乡之路。而恰巧这时，霍不疑正好要陪太子去推行度田制，而袁善见又要到各郡去巡查度田制的推行情况。两人都分别邀请程绍商一路同行，却都被他拒绝了。程绍商出发之前就做好了所有的规划，自己要走的这条路是官道，没有任何的危险，有程绍公陪着就够了。再说了，袁善见等了自己这么多年，自己却不能给他任何的回应，已经很对不起他了，不能再搅进他的生活。而霍不疑他至今都无法原谅，所以还是各走各的好。可没想到这一路上竟然会生出如此大的祸端，而他和霍不疑之间的感情因着祸端而发生了改变。程绍商和程绍公要经过华县时，楼离把程绍商骗到了楼瑶的府里。楼离露出了自己的真实面目，他掏出一把刀，直接刺向程绍商，他要替自己堂兄楼奔报仇。还好程绍商进来时就发现了后面神像有可能是机关，便叫何昭君去把他推开，两人才得以逃脱。让人想不到的是，袁善见竟然被关在这间密室里，被人用锁链捆绑着。袁善见撞破了立地余党田硕的阴谋，才把他给绑了。程绍商的智慧从来不会让人失望，可他刚救出袁善见，牵着何昭君想要离开时，三人却同时掉入另一个陷阱。程绍商三人掉入另一层地下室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上面的铁板慢慢关闭。可就在最后一刻，一个身影从上面掉了下来，霍不疑出现在了大家面前。程绍商更加惊讶，程绍商眼里明明有感动，却不愿意承认，就像这5年来他心里一直惦记着霍不疑，嘴上却一直不愿意原谅。一个掌声响起，一个女人蒙着面走了进来，她一说话，所有人都猜出了她是王延基。王延基被霍不疑击中伤心处，情绪失控，点燃火种，扔向了早就摆放在陷阱里的稻草，又拉下绳子，被稻草遮住的酒坛子一坛接一坛的飞出，掉落在地。火势迅速蔓延，王延基只管被烟熏得直咳嗽，但他并没有离开，他原本就打算和霍不疑他们几人同归于尽。头顶上的铁板被拉开了，阿启冲着陷阱里大喊少主公。何昭君、袁善见和程绍商顺着云梯爬了出来，可轮到霍不疑时，王延基却跳出来，死死地抱住了霍不疑的腿。眼看着铁门即将要被关上，而陷阱有可能随时都会爆炸。霍不疑抬头看着趴在铁门边上满眼泪水一直喊他子胜的女孩，冲着阿启大喊带他走，快！这5年以来，他无时无刻不在后悔自己当初抛下了女孩，现在有机会让她重新来过，他明知是陷阱，也义无反顾地跳了下去。只要他安然无恙，他便安心。程绍商一直哭喊着，他一直不断强调子胜还在里面，子胜还在里面，双手却被阿启牢牢拖住。这5年来，程绍商一直坚持自己的信仰，若敢抛弃，便终身不原谅。所以明明心里还爱，却宁愿咽下所有的相思之苦，也不允许自己再次靠近他。可当他真的从自己的世界里消失，心有如此之痛，所有的伪装在这一刻烟消云散。他正视了自己的心，他却无法回应他。一个熟悉的脚步声从门外踏入，阿飞激动地大喊少主公。阿启转身从地上爬起，大喊少主公。程绍商回身望去，一个熟悉的背影逆光站着，他从地上爬起来，踉踉跄跄地扑进了他的怀里。霍不疑受宠若惊，紧紧搂住女孩。程绍商，你这是原谅我了吗？可不许抵赖。他再次收紧手上的力道，怀里的女孩安静地任由他抱着。霍不疑又柔声细语地说2句好话，奈何有第3人在旁，只能轻咳一声。事已至此，接下来你们有何打算？程绍商道：自然是接着去宣娘娘的家乡了，了却她的遗憾。霍不疑皱眉道：不说伤兵，大战过后你的人马总要休整，继续赶路不甚妥当。不是的。程绍商的神色忽然扭捏起来。我们继续往南走，也就2天不到的脚程，官道以西便是华县，是阿瑶的住所，
一阵凉飕飕的气息掠过，帐内莫名寒气弥漫，鸦雀无声。程少公捧着一张葱油烘饼，默默地退开暗几一些。华县，霍不疑淡淡一笑，我都忘了，那里是楼瑶的县城了。程少公将脸躲在烘饼后面，暗自腹诽：你怎么会忘记？你是根本不注意了吧？反正楼瑶已经兵败如山倒，你就当人家不存在了。这是你原先的打算。霍不疑神情漠然。完成宣娘娘的意愿，顺带去看看楼瑶。不，程少商连声道，事情总有轻重缓急，我原先打算先了却娘娘的遗愿，回程途中再去看楼瑶的。程少公暗窃一声，这差距很大哦，你还不如不说。霍不疑眯起长目，一掌在案几上缓缓捏起。等无事一身轻了再去看楼瑶，以便好好的叙旧。你倒是用心良苦。你不要胡思乱想，我只当阿瑶是青年老友啊。程少商叫苦连天，这么多年了，不知他与何昭君过得如何？多年未见的老友，去看看又何妨？多年未见的老友，去看看又何妨？他与何昭君过得美满如何？夫妻不睦，你又待如何？过得好当然是好，我替他们高兴还来不及。若是过得不好，程少商艰难道，自然劝他们好好过。姻缘不成，人情在嘛，就是元甚，我将来也打算去拜访呢。霍不疑目色稍霁，松开修长的手指。也对，多年老友看看也无妨。程少商还没松下一口气，霍不疑忽又道，说起多年老友，我想起那日岳皇后邀宴，你对我说，待事过境迁，恩怨皆消之时，你愿意将我也当作老友。程少商一颗心又掉了起来。这么说来，霍不疑神色渐渐不善。若是你嫁了元甚，将来也会如此待我。办事顺便路过时，携带夫婿儿女来探望我这不堪之人。程少公默默地再退开些许，程少商几乎无语问苍天。从以前起，他就觉得霍不疑平时看着很正常，言谈温和，儒雅彬彬，只在自己身上思路尤其奇葩，能以任何角度无缝衔接的吃醋。可能你好端端的在啃馒头，他下一句就会扯到你不知哪位前任家里是做馒头的。那都是我以前不懂事的念头，后来我仔细思索一番，程少商一派正色，下定决心，我若嫁了元甚，将来绝不会去拜访你，最好连见都不要再见了。霍不疑愈发不悦，冷冷哼声。程少商乖巧地挨过去，抱着他的胳膊，声音柔软，好像绸缎。我若见了你，哪怕有夫有子，说不定还是要旧情复炽的。为免红杏出墙，还是不要见你的好。最后半句，他简直说得荡气回肠，呢喃低回。霍不疑眉目舒展，再不顾还有别人在场，抓过女孩的小手，在掌心吻了一口，温柔道：你不用担心洛继通，我有法子追到他们，不用你哭自己命苦扫把星。说到后面，他俊目扬瞪，却也忍不住嗤笑出声。程少公抖落一地鸡皮疙瘩，感觉什么都吃不下了。